迎收看全心全意。今天我要读一个晚安故事。森林里来了一只小狗。森林里来了一只小狗。在一座美丽的森林里，树木长得青翠又茂盛，到处也弥漫着清新的花香，动物们快乐地生活在一起。有一天，一只胖胖的小狗突然闯进了森林，动物们都很好奇地看着这个小家伙，它是从哪儿来的呢？孤零零的，好可怜啊！我们一起来照顾它，让它好好长大吧。大家都很细心地照顾着小狗，给它好吃的东西吃，陪它在花丛中玩游戏。小狗生活的可开心了，日子一天天的过去，小狗很快就长大了。一天，小狗坐在草地上，看着成群的蜜蜂，心想：森林里的动物都有自己的工作呢，就连飞来飞去的蜜蜂也不是在玩，而是在忙着采蜂蜜。蝴蝶和小鸟也不只是美丽好看，蝴蝶飞舞，帮助花儿传播花粉；小鸟唱歌是在鼓励大家，让大家快乐。羊儿们除了吃草、散步，还能提供羊奶，让我越长越壮。啊，也只有我整天玩游戏，什么都不会呀。小狗越想越忧伤。我不漂亮，不会唱歌，也不会采蜂蜜，唉，怎么办呢？小狗觉得好难过。这时，乌云悄悄来到了森林上空。不一会儿，整个森林变得一片黑暗。突然，天空开始闪电，打雷了！不好，暴风雨来了！大家快跑啊！动物们到处去找躲雨的地方，森林变得一片混乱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这时，草地上传来了羊儿们的呼叫声。有一只小羊还慌慌张张地跑到了悬崖上。危险！太危险了！我得赶紧去帮助他们。小狗急忙跑过去，快，大家跟我来，快点！羊儿们跟着小狗来到了一个很大的山洞，这很安全，大家不用怕。小狗勇敢地守护着羊儿们。不久，暴风雨停了。小狗，太谢谢你了，是你救了我们。羊儿们高兴地说。小狗对自己也很满意，它终于做出了一件有用的事情。我很勇敢，也很强壮，还可以帮助其他动物呢。小狗真高兴，它再也不是只会玩游戏的小狗了。好，故事讲完了，喜欢的话记得 subscribe 跟 like。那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